要说如今哪个音乐鉴赏选拔类的节目人们最喜欢看，估计很多人都会说《中国好声音》。确实，《中国好声音》一直以来都流量和收视率居高不下，人气更是不用担心。这都是因为每个赛季舞台上都会有4位导师坐镇当评委，他们每个都是歌坛内出道很早、唱功扎实、经验丰富的歌手或者音乐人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才有很多的怀有音乐梦想的学员慕名而来。好声音最成功学员，家产百亿，前夫帅气，妈妈颜值更是惊艳。如今好声音的7个赛季算起来，也一共产生过不少优秀的学员。虽然有些学员已经默默无闻，但却有更多的学员凭借自己的努力一路走到现在。如今在歌坛也发展的顺风顺水，前途无可限量。就好比当初第3季的冠军张碧晨，就是大家最熟悉的一位。但今天我们说的这位也不差，他被称为好声音最成功的学员，家产有上百亿，前夫帅气，爸妈的颜值也很高。那这位女生是谁呢？她就是来自好声音第3季的，曾经与张碧晨进行决赛最后 PK 的陈冰。陈冰是好声音第3季的学员，当时上场后演唱了一首《盛夏光年》，震撼了4位老师，获得了4位导师的全部转身。后来更是加入了那英战队，一路披荆斩棘，冲进了全国8强，拿到了好声音亚军的好成绩。后来走下舞台后，也在歌坛里一直发展得不错，甚至还因为外表出众，被导演相中，接拍了很多影视作品，和很多的知名演员都有合作。陈冰走红后，她的家世也被曝光，人们都没有想到这位低调的女生是富豪陈嘉欣的女儿，妈妈颜值很高，家中有上百亿的家产，但她却毫不在意，仍然坚持自己的音乐梦想。后来更是瞒着父母报考了音乐学院，幸好最后没有辜负她的付出，如今也是大红大紫。如今的陈冰已经28岁，很多人都关心她的感情状况。其实陈冰之前经历过一段短暂的失败的婚姻，她的前夫是一位电视台的主持人，虽然颜值很高，看起来十分般配，但两人还是没能走到最后。离婚后的陈冰一直都单身一人，如今粉丝们也希望她能尽早找到自己的幸福。让我们祝福这个美丽上进的女孩。